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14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前总统李登辉伫今日火化，车队谢总统府一连表示最后的顺利。今早由家属暂时抱登去翠山中。明仔载就要进行高雄市长补选，3方阵营拢把握最后时间扫街拜票。伫暗时，国民党甲民进党也拢有造势活动。伫婚林抓到国内头一个伪造3倍券的集团，伪造金额是250万。前总统李登辉伫今仔中昼进行火化，透早6点半，伊领的车队先对台北营总出发去济南教会，10点伫济南教会进行对书礼拜。11点半，伊领的车队谢总统府一连代表最后的顺利。总统府秘书长第一代魏鼎人也伫门口列队致意。李登辉火化了后，伊的灵骨先由家属暂时抱登去翠山中。总统府也表示讲，按算后礼拜3会召开地双台湾会议，讨论安葬的事项。100多位穿白袍的医护人员列队致意。前总统李登辉7月30过身了后，10时火化。伊领车队早起6点半，为台北营总出发，去台北市济南教会做追思礼拜。我要感谢李前总统以及他的家属对于台北荣总的信任，相信李前总统现在已化为千缕微风，自由翱翔在广阔的天空，但也眷顾着我们，眷顾着台湾。伫咧警察车的引导之下，伊领车队早起7点到济南教会，因为做礼拜，敢若限制家属甲好朋友参加，管制真严格，无对外开放。因若李登辉的查某孙李坤琪甲翁婿是拢穿乌衫出席，10点做追思礼拜。济南教会比照欧美国家上悬国葬的规格，用21个钟声向李登辉致意。因若台联嘛就30多个民众，甲李登辉学校的学生，载李登辉武士道的翁仔伫门口追思，希望李登辉在天之灵会当继续守护台湾。武士道精神就是不怕难、忍耐，为了目标我们持续前进。那总统过去也是这样子在指导我们。那希望说，虽然他的身体已经不在这个世界上，但是他的精神会跟我们常在。追思礼拜结束了后，11点，伊领车队为济南教会出发，谢总统府一连做最后的巡礼。总统府秘书长李大为、国安会秘书长郭立雄，甲总统府的人员还有宪兵，拢伫总统府大厅列队致意，送李登辉最后一程。李前总统中昼伫咧第2殡仪馆火化，家属甲骨灰先炸登去翠山庄等待安葬。另外，总统府表示，后手地双相关的事项，按算会伫8月19下晡2点，伫总统府召开地双台湾会议，由副总统赖清德主持。等会议报告确定了后，会阁对外说明细节。记者综合报道。前总统李登辉别逝了后，台北宾馆也设一个追思会场，开放予民众去甲伊悼念。不过，伫今仔下晡1点左右，有一个查某人摕着装着红色油漆的鸡龟仔入到会场，就向李登辉的相片牵去。根据了解，这位查某人就是去年甲前文化部长郑丽君扇嘴皮的人。有关本日下午13时，台北宾馆祈祷区有一名女子手持红漆，向李前总统肖像丢掷案，经本局员警当场制止、逮捕侦办。本分局呼吁前往台北宾馆向李前总统追思的民众，能够尊重李前总统及家属，用肃穆沉静的心致意。倘有任何违法情事，将严正执法，绝不宽待。李登辉的相片去互油漆鸡龟仔牵到，现场拢捌甲红记记。根据着现场人员表示，这位嫌犯伫现场作乱，毁坏会场，而且佫伫遐吵闹。这款暴力行为，总统府表示谴责。总统蔡英文也表达遗憾。目前警方正在调查，无排除依照文化资产保存法，该移送地检署侦办。讲到最近的台海犹原是无平静，中国解放军伫昨昏伊伫咧官方网站宣布讲，要伫台湾海峡附近举行军事演习。中国外交部伫今仔日也表示讲，这是针对分裂国家这款惹事端的行为，就要采取的必要措施。针对着中国军事威胁，美国虽派
侦察机进驻沖縄湾，台湾也强化战备。自美国的代表萧美琴就证实讲，当日甲美国直接想要买化地型的汽车飞弹，以及着智慧型的水雷，强化着台湾的战力。大海搁再出现紧张情势，解放军东部战区发言人张春辉13伫官方网站宣布，要伫台湾海峡甲南北两边举行军事演习。但是军事媒也搁再记录到有强军入侵咱北部空域，空军用广播驱离。中华民国空军广播，位于台湾北部空域，高度5000公尺的中共机，注意，进入我空域，请将我飞航安全进行回的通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也回应，军事演习是对制造大刀分裂国家的挑战行为采取的必要做法。强军近年来主要对台演习记录：1995年、1996年2摆台海危机，受中国官方媒体新华社公布；2001年甲2004年的2摆军事演习，受亲共的香港媒体发布。这摆更加是强军直接公布对台军事演习信息，强调是实践模仿演习。还面临整个台海有所谓外军介入这样的一个顾虑，那实战化的训练也是中国军改2016年以来一个最重要目标。对着强军威胁，美方出动军机回应。根据中国智库南海战略态势监督计划平台发布，美军13对本土派出一架 RC-135侦察机飞往亚洲，并且进驻沖縄湾加手纳空军基地，也出动 P8海神反舰巡逻机伫台湾海峡南边来巡逻。这时候，一架 EP-31电侦机出现在台湾北部，台美军备购买也成做关注焦点。Now, we are working with the United States now on a number of hardware capabilities, including coastal defense cruise missiles, other systems, including our underwater sea mines. 除了甲美国洽谈军备采买，咱国中科院最近也在东部海域实弹射击。有上大的弹道管道是无限制管道，专家推测应该是向风型系列，也是混风强杀飞弹。另外，每年4月到9月，由经国号战机到平湖部署的天基任务，空军也建议把时间延长到年底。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的国务院宣布讲，若准备伫美国开设空主学院，就要登记做外国使团。甚至国务卿蓬佩奥讲，空主学院就是北京进行对外宣传的组织。中国的外交部知影这个消息了后，也随调卡断题。若讲到香港一传媒的创办人李志英去互掠去的风波，美国总统川表示讲，中国高压统治香港绝对是无可能成功的。香港一传媒创办人李志英进行被港警以违反国安法羁押将近40点钟。香港澎哥一部大楼各遭到搜查，引起国际关心。美国总统川普讲这是一件恐怖的代志。I think it's a terrible thing, but I hate to see what happened to Hong Kong because freedom is a great thing. 川普接受媒体专访时表示，受中国高压统治香港绝对无可能成功。身为全球金融中心的香港市场会走向地价。美国国务院也宣布，由中国政府资助，伫美国大学开设的空中学院，爱登记为外国大使团。国务卿蓬佩奥认为，所谓空中学院是北京进行全球大外宣的组织，伫美国大学校园、甲中小学进行恶意影响。中国外交部是对这表达强烈不满，认为这是将美中合作项目妖魔化甲污名化，也显示美中关系进一步恶化。所以就是双重的压力，国内的民意压力也现在非常反中，然后这个地缘政治的压力是一个长期的，所以他们一定会在香港这个议题上继续这个加码。最近美中伫经济甲企业上互相提出制裁，各地香港议题一直交手。中经济学者林宗宏分析，美中之间战场就是香港，双方动作真济。港府最近一寡掠人行动，正是要威胁香港人民。之前因为筹办民主派初选被涉嫌之违反港府国安法的戴耀廷，已经被港大解聘。伊讲家己未来有可能被抓，希望港大校长应维护校园学术自由。香港大學就係整個香港社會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部分。當整個香港社會係淪陷嘅話，就香港大學就難以獨存㗎啦。伊最近展開法治重新計劃，希望佇社區推動法治教育工作。伊認為雖然法治已死，毋過依然有機會重生。雖然會驚嚇，毋過會坦然面對，繼續做一個天真的人，因為家己得到的比失去的更較濟。記者綜合報道。
明仔载就要进行高雄市长补选咯，三方的阵营拢把握最后时间扫街拜票。伫暗时，国民党甲民进党也拢有造势暗会。不过，国民党就一支广告内容是咧批评陈其迈，说受人检举落架。李美珍团队就抗议讲是 CNN 伫咧介入。不过，陈其迈也团队也回应讲，无签名的广告就是抹黑，等于是违反选罢法。高雄市长补选投票前的最后一天，3个阵营候选人一透早继续扫街拜票。民众党吴怡珍暗时无拍算办暗会，要直接用车队拍去基站，争取地方的支持。透早，伊的查某囝嘛出面陪伊扫街，拍出亲情牌。2号加油，吴怡珍加油！对我们的小孩，对我们年轻人都是一样。他如果要往外打拼，我们给他协助。高雄更好，我们要打造更好。你想回来，你再回来，这是我们希望。我们高雄打造一个吸引很多年轻人愿意回来的，但不是用情绪勒索叫他们回来。国民党李美珍透早是由连胜文陪同拜票，暗时的选情期也除了有党主席甲地方的首长来徛台，前高雄市长韩国瑜嘛宣布会出现伫暗会顶悬，希望推出基本盘。是韩市长那边先公布在脸书上，然后通知我们进总，那我们进总就发布这样。支持者来帮我们鼓励加油，我们全部都欢迎，所以我们也希望能够多多益善。民进党陈其迈透早车队扫街，由副秘书长林非凡陪同，暗时对总统蔡英文、行政院长苏贞昌到高雄全部的立委全党出动，做伙替陈其迈加油。对韩国瑜要帮李美珍徛台，陈其迈口说讲，伊个就是今仔日是6月5号。从大的环境到整个我们高雄的一个地方的一个选举，我们当然在这个关键的时刻，也希望说我们高雄或者说我们台湾能够展现这种民主的一个这个态度。投票前的最后一天，哪里两党继续交火。李美珍的发言人郑兆兴讲 ，NCC 打手存入去地方，要求落架质疑陈其迈的广告。不过陈其迈团队嘛回应，广告无署名就是乌函，已经违反选罢法，爱拿赢，唔通得看到乌影就开枪。记者陈焕武、柯正俊、陈显坤高雄报道。伫咧婚林就查到一个专门伪造三倍券的集团，因甲做好的三倍券摕去采管行要使用，却互店头家发现，通报警察了后，也甲这5位嫌犯全部抓起来。这回伪造金额是250万，也是国内头一桩伪造三倍券的案件。规排500块三倍券，拢放伫桌顶，价值250万。婚林检警查到全国第一件伪造真性三倍券的案件，成品超过1000张，半成品也将近800张。因为最近婚林好尾有菜馆行收到好亲像是假三倍券，被刮乐，通报警方婚林地检署侦办，13分别伫中华婚林馆查到伪造工厂。据他有第一代的3倍券。第2代的3倍券，目前这个范闲已经在着手在购买变色油墨，准备制造第3批的3倍券。我们在他制造以前，全数查缉到案。警方表示，这名线索的主嫌有真常伪造国币，邮寄证券前区。警方伫7月接到民众报案，组成专案小组，抓到提假真现券买物件现场的查甫人，各对查来源，才抓到由线索主嫌所组成的伪造真现券集团。振兴3倍券是政府核发的有价证券它所涉犯的是3年以上有期徒刑的伪造有价证券罪嫌其实政府3倍券上路时，拢设计防伪功能。只要看看毛毛等等的，就会知影真假。首先对光，看倒边下骹温状面额数字会变深，高端90度就会反白，也有展出分明的玫瑰图案，会出现伫无固定位置。纤维丝伫一般的光是红色，之外光源是荧光的红绿蓝3色。倒边顶悬面额数字也有金额变化。伪券它还是辨认得出来就是印的没有那么精致。如果真的发现有问题，就不要收，赶快通报警方去查。婚林地检署表示，这是国内第一件伪造真性3倍券的案件。线索主嫌因为犯案几摆未成案标准，目前这假3倍券也无留入市面，唔免伤过惊吓。也搁一摆提起店家伫收券进前爱详细分辨，若是有记录，请直接拒收。记者综合报道。
讲到翠暗，最近民众又搁开始伫咧抢翠暗的问题，所以也出现食人命的翠暗。华新翠暗工厂的员工伫南投的药局发现讲，纸箱啊是写华新内面说是无包装的囡仔翠暗，也随通报当地卫生局，一寡翠暗也互扣押落来。生产线继续伫运转，中华翠暗国家队成员之一的华新医材，最近也是赶伫生产翠暗，不过最近却是传出疑似被无名卖非医疗级翠暗。华新市场调查人员伫南投一间药局发现这个囡仔的平面翠暗，纸箱顶面写是华新翠暗，不过无清楚标示，50个无包装的就要430块，也比正牌贵80块。这阵已经通报标准检验局。厂名还有一些许可证的号码标示得很清楚。这才是我们在市面上销售的哦。那如果是3片、5片装也是一样，也有盒子。南投县卫生局则是下晡也到这间药局来稽查，当场查扣无包装加上来源不明的线的翠暗，总共748个。药局向卫生局讲，当初向厂商进货1万个，不过已经陆陆续续卖完啦，这阵已经通知消费者来退货了。消费者回收的那个口罩哈，总共有11包。还有包含零散的有198片哈，合计有748片的非法的这些的口罩哈。另外，伫新竹也有连锁药局疑似卖来源不明的医用翠暗被检举，新竹市卫生局去稽查，发现翠暗进货厂商无取得药商许可证以外，药局也家己将许可证的证号打伫外包装顶面，已经违法。我是之前在这边订购，可是我听说那是假的，所以我要拿来退。新竹市卫生局表示，2项违规行为已经违反药事法，罚药局总共100万块。而南投县卫生局也表示，对着贩卖来源不明的药品，也是医材相关应罚200万以下罚款。标检局也提醒民众，伫选买翠暗的时阵，要注意包装顶面是否标示完整的资讯。若是医用的翠暗，都必须标有卫福部核发的许可证字号。记者综合报道。本地交通部是希望用轻便铁路，也就是轻轨来代替家人火车头，想要告煞引起民众反弹。不过，伫今仔日有媒体报道讲，轻便铁路的计划报告已经伫7月完成。讲到这内面的内容，也无考虑到台北到宜兰高铁，甚至还有实际的捷运。基隆市政府表示讲，这个报道是无影无假的，也强调讲相关的规划会甲双北市来做讨论。基隆轻铁已经进入综合规划阶段，因为交通部方案研究好势了后，互代替退出基隆车头，改做轻铁来取代，引起袂少反弹的声音。暂时传出基隆轻铁综合规划计划报告，已经伫咧7月份完成，内容内底并无把北宜高铁、甲捷运民生实际线的影响考虑在内。如果现阶段还是维持一个南港展览馆发的车子。然后没有它的起始点没有在南港车站，是南港展览馆发车，然后也没有跟汐止民生线整合，然后维持一个轻轨的系统，然后直接取代掉我们的到基隆车站的台铁系统的话，那当然会引起许多居民的疑虑。如果我们现在有一个轻轨的计划，或是我们未来火车的我们也希望说我们大众运输有更大的连结，让各个运输节点可以有更方便的连接，尤其是没有火车可以直接转乘的区域。蔡小颖表示，顶礼拜有甲铁道局开过相关的会议，若无考虑民生实际线、甲北宜高铁等等变动的因素。地方当然无法度接受代替，无要入去基隆市区。不过，基隆市甲铁道局拢强调讲，目前计划也未定案。3个县市首长还没有坐下来谈哈，那这个部分的话，那交通部应该会坐下来，那跟3个县市的市长哈做一个协调，那后面的那个期末报告哈才会完整。但是顾问公司提出来，但是局里面还在做一些审查跟意见的整合跟沟通，会跟社会大众。进行沟通，也有进行法定的这些公听或者是必要的沟通程序。基隆市议会14个临时会，议员嘛，甲基隆甲南港之间铁基路建设的计划，放入去报告的项目。议员认为讲，基隆改用轻铁，加做主要铁路的工具，会互坐火车上下班的人搬车都要搬搁较侪界，是无采时间嘛无采钱，要求市府爱提出报告甲因应的方案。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伫新地检警调查到一个山鸟鼠集团是伫偷错茶，而且因所错的拢是一寡高级而且是非法的木材。上解可的是因用咸井掠乌蠅，甚至把乌蠅拆食落腹。黑熊，哦，真的是黑熊啊！哇，
哇，好大！专案小组去山顶埋伏，当场撞到山鸟鼠集团，当伫咧偷草珍贵的木材，而且伫咧工寮边啊，还佫发现动物的骨头，还佫有皮衫，佫伫咧嫌犯的手机仔内底查到嫌犯甲台湾乌熊做伙翕的相片，规个偷草木材甲抬乌熊来食的案件才规个逼出来。他一开始也没想到这是熊，可是他也不可能野放的，后来就用猎枪把它射杀，他就弃置在现场。但是后来我们再去现场找的时候，就找到这些骨骸。这只台湾乌熊心情袂歹，规分尸的毛是碰栽栽，加上形情特殊美型的记号，是真影目。即马传出互台视，甚至互食落腹。新竹地检署随甲这的不法指导提起公诉。检官认为，该盗伐集团的行为对我们的生态造成极大且不可逆的严重伤害，而且破坏自然生态的平衡，妨害环境永续发展，损害我国国际形象，犯行非常恶劣，所以都建请法院从重量刑。目前台湾存无甲600只的乌熊，保育团体烦恼讲，这个案例只是有互发现的少数，恐惊有搁较侪已经死伫山顶，或者是已经互食去的乌熊无去互发现。民众若是发现山顶有非法的陷阱，应该爱通报，来保护这个伫台湾强要绝种的保育动物。记者综合报道。伫咧6月底，海巡人员有查到6万条的走私粉。伫马祖的海巡人员12又搁查到一只走私船，顶头有要到7万条的走私粉。这回会当甲因抓到，全靠就是红山的查缉队分享证据，才会当破案。马祖海巡人员去哩这只无名的大日船，伫优势警力之下，船员拢乖乖啊配合调查。现在查扣一艘走私船，目前正在确认可疑物品，可疑物品经确认为中华香烟。6月底查到1200箱6万条的走私粉。马祖海巡12伫咧东港的林药师海峡，搁查到一只走私粉的大陆集船，这边数量更加多。查到将近7万条的走私粉。近期点船上有1334箱的未遂香烟，是马祖有史以来查获最大的香烟走私案件。会当查到这只走私粉船是黄海巡共同合作的成果。马祖海巡接到红山查缉队的情报资料，最近查到这个案件。本案发生在12日，马祖海巡队接获凤山查缉队的请知，近日将在东引海域有不明船舶接运私烟。基由军方区指挥，并以雷达监控。最后在晚间，由本队的2栋36艇及 CP 艇，在莒光的禁限制水域里面查获一艘无籍的大陆渔船。除了走私粉，船顶并无发现猪肉甲牛肉的相关制品，4位船员拢被带登去服务渔港。专来依照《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甲《分酒管理法》扩大侦办。记者综合报道。新北市金山区公所的民政管理员陈家伟，这是伫处理却雄雄过身。外界也质疑讲，伊敢是过劳所引起的死亡。不过，伊的身份是约聘公务员，毋是劳工，也毋是考试入去的公务人员。着劳工团体出来发声，希望政府着爱重新检讨这款无健全的制度。点开金山区公所的面册粉砖，记录大大小小活动。不过发文时间定伫暗时6、7点了后，这工作原本拢是所内约聘雇员工陈家伟负责。伊一人身兼媒体组长、面册编辑、媒体联络人。而即阵技术伤过操劳，不幸死亡。个别事了后，伊的爸爸表示，莫有第二个伤过操劳的陈家伟咯。以后长官在部署，不要说为了他的绩效，他没有考虑到他的部署。那该休息的时候给他休息，都是我的愿望啊。就希望不要说我陈家伟牺牲一个，不要再有第二个陈家伟。陈家伟是金山区公所约聘雇人员，毋是劳工，也毋是公务员。伫劳工受劳基法保障，遐有1日假、1休假、做7天休1天，加班费成1.33，这保障。公务员受公保、退抚金、官司救济这权利。不过，约聘雇人员拄好落在两者中间无清楚的所在。劳团认为，约聘雇人员就在因公死亡有抚慰金，而且无健全制度，更加存在和主管机关能法律抗衡的可能。公务机关的雇主呢，他当然就是说，对于这些人员，他就是会比较任意的只会监督他，然后无限的去扩张这个他的工作的这个样态。比如说，如果我们公家机关这一个，比如假日有办活动，
那你就需要来配合加班。而台湾公务革新力量联盟认为，公务机关必须要注意薪收入业务平均，也是过度依赖少数人员的情形。他的工作常常被机关调整跟更换，甚至薪水越来越低。因为约聘雇人员他今天做完这一个契约期以后，他不一定还会有工作。劳动部表示，约聘雇公务员即阵适用约雇人员雇佣办法，也是聘用人员聘用条例，也是有一定程度保障。聘用人员聘用条例它也是一个法依照那个法的等级禁用的，所以它相对应的这样的人员，他有一些权利的规范，也许跟一般的考试的公务员不相同，但是它有一套规范在。为了更加周全保障，行政院人事总处也提出聘用人员人事条例草案，希望改善公部门约聘雇人员的劳动情形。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听歌说分明。日本第13新增加1176人感染到武汉肺炎，有11个人死亡。因为疫情关系，Okinawa也延长紧闭状态，连登去陪伴的民众也变加真少。另外，伫南韩一日新增加103人确诊，也因为疫情搁再压起来，首尔甲附近的地区有可能会提悬防疫界限。新冠疫情继续伫东北亚一直拖，日本13一天新增加1176例确诊，死亡11人，总计53315人确诊，1090人死亡。13到16则是日本回乡陪伴的盂兰盆节，各地来到墓园的人数明显比往年减少。这老先生出来的人就因为考虑防疫，原本要倒来陪伴也取消，留伫东京。もうしばらく我慢しろよってね、昨日もみんなメールでやり取りしてね。寂しいお盆ですね。位伫南方的 Okinawa 13是新增加97人确诊，因为疫情无确定，当局甲警戒级别提悬到上悬层级，并且宣布延长紧急事态宣言到29。而疫情也拖到日本56届，杰尼斯男团黑色 Jump 的成员伊野委会也确定去围调，即阵正伫厝内底休养。8월 14일 0시 기준 국내 발생 신규 확진 환자는 85명입니다. 해외 유입 사례는 18분입니다. 확진 환자는 지금까지 총 14,873명이며 현재 705명의 환자가 치료를 받고 있습니다. 南韩则是通报新增加103例确诊，创下3月底以来上侪例的本土病例。全国总计305人死亡，真侪教会、市场、学校陆续出现确诊案例。当局考虑甲首尔市甲金枝岛的社交距离层级对第1级调悬到第2级，也就是禁止举行室内50人、室外100人以上才集会活动。而纽西兰则是新增加12例确诊案例，也各有1例疑似病例。这案例全部拢是家庭互相相位。总理阿尔登宣布，上大城市奥克兰封城搁再延长12天。There is no evidence that food or the food chain is participating in transmission of this virus, and people should feel comfortable and feel safe. 中国当局进前表示，对巴西进口的冷冻鸡翅、加厄瓜多进口的虾仔外包装采验检测时，拢发现新型冠状病毒，不过接触者检测拢是阴性。世卫组织 WHO 在记者会中表示，民众唔免惊吓，因为即阵并无患者是经由食物去喂着病毒的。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咱来看美国总统的选情。川前一摆伫翠安问题顶头，甲拜登相让，甚至讲拜登想过政治法。川也想要阻止民主党甲美国邮局列入去后一批国会纾困提案，通好来阻止选民用假批方式投票，避免伤害家己选情。川甚至攻击贺锦丽的身份，认为伊伫美国出事的条件有问题，所以无资格参选。八岁拜质疑奥巴马总统不是美国出世，无资格做总统的川普，一摆搁再质疑民主党准副总统候选人贺锦丽资格无符合。I would have assumed the Democrats would have checked that out before she gets chosen to run for vice president. But that's a very serious. You're saying that they're saying that she doesn't qualify because she wasn't born in this country. No, she was born in this country, but her parents did not.
右派化学教授伊斯曼进行写配合新闻周刊，讲贺锦丽来自牙买加甲印度的留学生爸母，在1964年伫加州界死乱时无永久居留权，涉及贺锦丽无符合自然出生的条件，可能影响参选副总统的资格。文章被也互川普竞选团队审法，爱贺锦丽讲清楚。不过美国宪法第14条修正案明定，只要在美国本土出世就自动成做合法公民，甲爸母的情况无关系。真侪化学专家马上反驳伊斯曼的讲法。川普声望最近有起色，已经是拜登2位数纠近到个位数。拜登公布副手人选是贺锦丽了后，数字并无伤大变化。双方选战高峰更加激烈。对着防疫问题，拜登甲卫生专家讨论了后，呼吁全美经济挂嘴暗3个月。川普是批评是政治语言。Every single American should be wearing a mask when they are outside for the next 3 months at a minimum. Every governor should mandate. The estimates by the experts are it will save over 40,000 lives. Joe Biden continued to politicize a pandemic and to show his appalling lack of respect for the American people, ignoring the scientific evidence and putting left-wing politics before facts and evidence. 民主党一定方要推动更加大规模的总统大选通行投票，不过川普惊伤害家己的选情，强烈批评这种在美国实行真侪年、几啊百万人使用真久的投票方式有真大弊端，甚至讲这摆大选会是史上上严重的选举早期。民主党想要在新的疫情纾困案内底纳入35亿，又加加选举基础设施的经费，因令比往年更加多通行投票。这阵摕伫国会，川普讲绝对袂答应，引发干预选举的批评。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川普13日北京宣布讲，伊伫伊牵尖引线之下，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甲以色列达成历史性的和平协议，两边的关系会走向正常化。不过，这个消息一出来，巴勒斯坦政府认为讲，这是受到阿拉伯朋友的反背。川普13日北京顾问库什纳等真侪位高层官员陪伴之下，宣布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甲以色列达成关系全面正常化亚伯拉罕协议。阿联加做自埃及甲约旦了后，第三个甲以色列建交的阿拉伯国家，也是第一个保安国家。双方代表会喺未来几礼拜内会面，签署有关投资员工航班直飞安全保障甲核实大使馆的双边协定。Now that the ice has been broken, I expect more Arab and Muslim countries will follow the United Arab Emirates lead and 这新进展正为11月大选可见川普甲贪腐官司甜心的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来讲，是外交上的一大胜利。纳坦雅胡当时伫电视演讲讲，当期暂停兼并约旦河西岸占领区的计划，暗国强调遐计划已完伫台面上。巴勒斯坦自治政府主席阿巴斯以声明表达强烈反对甲谴责，讲这项协议是对因的倡导，对因要将耶路撒冷看作是未来建国首都的目标来讲是一种反背，要求阿拉伯联盟开紧急会议，高调回驻阿联大赛。伫西方有广大民意支持的哈马斯，也将为国家是非常清楚。هذا الاتفاق لا يخدم بالمطلق القضية الفلسطينية بل يخدم الرواية الصهيونية. مثل هذا الاتفاق يشجع الاحتلال على استمرار تنكر لحقوق شعبنا الفلسطيني بل ومواصلة جرائمه. 英国、法国、埃及、约旦、巴林拢对阿联甲以色列建交表示乐观其成。伊朗独白将其讲这是危险、进攻的战略行为，会进一步增强这区域的对抗中心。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伊希望以阿关系正常化应帮助实现以色列甲巴勒斯坦的两国方案。记者综合报道。白俄罗斯8月19号的总统大选结果，却引起反对派强烈抗议。警方也拘留要到7000名示威人士。目前已经知影讲有2个人在警民冲突当中不幸死亡。不过海内外居民却拢声援这寡封抓起来民众，也要求讲做26年总统的卢卡申科就要落台，落尾官方13也落冷，把这寡示威者放出来。拘留中心大门拍开，这名女士流目屎行出来，这2个查甫人脱裤，互大家看身躯的伤口。数千位被拘留的示威者被放出来，这是被俄罗斯政府让步的举动。总统卢卡申科下令检讨，当局各向无辜受伤路人回失礼。Задерживали всех, били всех девушек, парней, детей, там, по 15, по 14, по 13 лет.
Были мужчины 70 лет самый этот. 离明斯克东北边50公里的都市诺基诺，当地两大工厂明斯克拖拉机厂甲白俄罗斯汽车工厂数百名员工罢工，要求重新算票，搁爱奖款10人的卢卡申科落台。示威者所谓97%，这是经济选战一份独立民调。卢卡申科的支持率只有3%，按过被俄罗斯中选会公布的最后选举结果，卢卡申科有80%选票，反对党候选人蒂哈诺斯卡亚得票率不到10%。洛基诺市长扎波罗斯基到现场想要抗体却失败。在抗议群众当中，一条严格管控的国营媒体至少10名记者主持人辞职，加入示威，军医也斗阵反对卢卡申科。 Нам больно на это смотреть. Нам было очень тяжело работать во время ковида. Мы старались, но теперь нам приходится лечить раненых, избитых и покалеченных людей. 德国的法兰克福加俄国的莫斯科等地，由白俄罗斯民众抗议，被西方国家叫做欧洲最后独裁者65岁卢卡申科总统大选得到第6个总统晋级。反对派总统候选人蒂哈诺斯卡亚指控选举问题，拒绝接受选举结果。各地爆发示威抗议已经第5天，警方以闪光弹、催泪ga斯、手令枪支压制抗议群众，掠7000人。期间在明斯克加东南部都市戈摩尔拢有人死亡。 欧盟经济国大赛到案发地点献花悼念，欧盟国谴责警方暴力，会开会讨论制裁行动。记者综合报道。 针对着入境的旅客敢爱做全面的体检呢？虽然顶礼拜行政院已经宣布讲维持本地防疫措施，不过立法院的国民党团就去做调查，表示台湾有8成的民众支持入境的旅客爱做全部体检。卫福部长陈时中下晡也回应讲，若准伫疫情搁再压起来进前，就甲防疫物资用了，到时阵可能会搁较严重。请揭牌。 新北市中和区精神病人长期照顾服务中心14举行甲办仪式，卫福部长陈时中亲身出席，暗过外界议员关心入境普胎议题。因为国民党立法院党团民调指出，有8成民众支持对所有入境者全面普胎。陈时中表示，若提早将防疫物资使用了，恐惊会加做严重的坎况。 我们要顾虑到说这样的量能是不是合理化的使用？万一疫情再来的时候，那任意把防疫物资在先前没有需要的时候就使用掉，那就会造成一个社会的伤害，更严重的破口。 陈时中认为，防疫物资甲防疫量能要合理化使用，对民众期待会依照风险度规划保护措施。未来是不是针对菲律宾以外具风险疫情国家，也实施入境全部体检？陈时中强调，任何国家入境者只要体检阳性率悬，无排除比较菲律宾入境旅客全部集中检测。如果任何的国家进来在边际上被我们这样查到是阳性率特别高，再配合它的一个出发点的地方。 它的一个确诊的病例很高，那我们就会考虑做相同的措施。根据疫情指挥中心统计，国内武汉肺炎确诊病例有481例，分别是389例境外移入，55例本土病例，36例敦睦南队。另外一例还阁调查清楚，确诊个案中有7人死亡，450人家居隔离，24人住院隔离当中。记者综合报道。 行政院拍算要追加纾困3点控的特别预算，真有风声讲立法院第2摆临时会无要开，这也害着纾困3点控的预算爱留到后一个会期。经济部长王美花表示，真侪厂商拢伫咧等这条补助款。武汉肺炎疫情冲击着国内的产业，政府推出政策救经济。立法院原本后礼拜要召开第2届的临时会，处理纾困3.0特别预算案。 不过，今麦所传出立法院第2届临时会无要开，恐惊纾困3.0追加预算的代志，会延到后一个会期。Q3 的部分制造业大概是100-200亿，那会展产业大概是20-30亿等等。立院临时会如果不开，我想我们可能还是要尽快去报行政院同意哦，来争取院里面的支持，是不是还是先来受理啦？ 经济部为今年3月开始，针对受到影响的产业甲事业，提供相关纾困甲振兴措施。4月底，佫推出纾困2.0，变380亿的预算。规划4月份到6月份的薪水甲营运租金的补贴，互大型的餐饮业、甲机械化工等等，前旧年情形都较歹的产业度过危机，减少部薪假。原本按算申请到7月底，
不过因为预算用了啊，所以提早7月15就结束。也若纾困3.0个方案，经济部摕到1376亿来追加预算，是所有部会上济。其中7月份到9月份员工的薪水甲营运资金的补贴是编378亿，补助的对象是以制造业、甲相关技术服务业、会展产业，也有进出口、贸易服务业为主。记者综合报道。那个高雄市长补选算入来，这已经是高雄今年第3摆投票啊。本地民进党执政已经20党的高雄，伫2党前却雄并盘。就地方的民意代表认为讲，高雄人对政治人物的表现反应真直接。嘛有学者认为讲，这摆补选候选人的胜率是差真济。高雄人头一摆投票罢免市长，做市长当外韩国瑜，互市民罢免。刷落来嘛是头一摆的市长补选，高雄人对政治人物的选择转变速度真紧。韩国瑜伫高雄市长的选举摕80几万票，毋过伫6月6号的罢免时阵，伊摕竟然超过伊当选市长的票数，摕93万几票，所以这代表讲高雄市民对一个政治人物伫地方顶悬伊的表现，好甲无好的表达是足直接的。高雄伫县市合并前后，民进党执政20年，绿营的支持者比蓝营多。不过2党前发生真大的变化。2014年市长选举，迄时阵单局摕到99万票，68%支持，蓝营只有31%。到2018年，国民党韩国瑜摕到89万票，54%的支持，民进党倒退到45%。刷来2020年总统大选，蓝营伫高雄出34%的支持度，民进党变成62%支持。因为国民党是失去选民对伊的这个信任，所以呢，咱讲安尼2个对比较的时阵呢，看起来像民进党伫遮呢，大家对伊的这个支持度，比较是较稳定的。高雄市民可能对韩市长这个半路去选总统这个行为，无啥会当敢接受啦所以会当讲国民党这道的选情伊受较困难较艰难的情形，就是讲安怎讲高雄市民会当去接受讲国民党蓝营民代都唔敢讲，即马国民党伫高雄到底佫剩偌济基本票？对民进党来讲，是希望延续罢免后的气势，伫市长补选冲关票数。烦恼讲，伫这个绝短的时间内底，到底有偌济民进党的支持者是愿意佫行出来投票？以补选来讲，这个选举结果的这个意义其实是有限的。假如讲的那3个呢竞争，咱讲是足激烈。这个状况，咱比较呢，加当为这道的补选去解说讲，这内底有啥物政治的这个意义学者认为，不管摕到偌济票，国民党爱思考安怎伫高雄重新站起来。对头一摆参选高雄市长的民众党来讲，这摆补选是练兵，会当和高雄市民互相了解。国政党重点拢是2党后的市长选举。记者陈家军、赖维做高雄报道。咱台湾有真侪项第1名，甚至西药剂也是世界排第1。不过，根据台大病院上新的研究，若互急性腰子损害患者使用去甲基化药物，就会使阻挡慢性腰子病发生，降低西药剂的机会。这项研究也互刊伫国际期刊顶头。台湾西药剂人口是全球第1。根据健保署上新的统计，去年108年，敢若是慢性腰子病含西药剂人口就有300万人，一年用健保费是533亿。台大病院上新研究发现，照地病人急性腰子损伤时阵，用治疗肿瘤的去甲基化药物，等阻止后续慢性腰子病发生，降低西药剂的机会。所谓的去甲基化，就是让这个细胞里面的基因不要被甲基化。就是说，如果在急性肾损伤之后，我们就用这个药物投予，那可以阻止它去甲基化的情形。那样这样的细胞呢，就不会变成一个不会形成一种细胞记忆，就不会造成后面的纤维化的情形。台大研究团队表示，急性腰子损伤原因有流毒症、
长期食止痛药啊、混袂等，造成腰子细胞受损，血管周细胞会大量增生活化，就算腰子功能恢复，差不多有2成血管周细胞依然会存伫个腰子当中，继续增生纤维化，丧失稳定的血管功能，甚至破坏包含 YBX2 在内4个转录基因。不过鸟喙实验证实，若使用去甲基化药物治疗10天了后，就能阻止基因突变，能预防慢性腰子病发生。这种细胞记忆其实对身体、对肾脏是比较不好的，所以一旦去用去甲基药物抹除这些细胞记忆之后，这样的肾脏就比较不会变成慢性肾脏病。研究团队强调，临床研究发现有8成急性腰子损伤的病人，10年内会恶化成做慢性腰子病。而且目前除了支持疗法，并无有效的治疗方式。不过这项全球的新发现，未来应提供医界治疗参考，应减少慢性腰子病医疗支出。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环保局接到民众检举，讲有业者把水肥车开入去社区，偷偷接管线，把水肥灌入去污水地下道，刷一个无细腻创甲漏出来，规社区拢是歹味。业者虽然是合法，不过这台水肥车并无程度许可，环保局上当会当罚款300万。业者把水肥车停伫咧主题区，牙管线倒起嚟了后，水肥就会流出来。透过画面会当看到过程当中，业者还把水管洗洗咧。虽然业者有用桶啊擤咧，不过水肥还是流出去，造成社区规个拢是排泄物的臭味。业者虽然有丙级废弃物程度的许可证，是合法的经营，不过台北市环保局一个查落，这台水肥车并不是合法的。他这一台车子还没有经过合法的许可，等于是非法从事水肥的清运啊，然后呢，也直接做一个任意的非法倾倒。环保局表示，业者到案坦白讲伊有违规，依法是会当罚6万至300万。若业者偷偷接管的所在，买手已经用阿摩托空起来啊。其实合法清运，水肥车若是载5吨的重量，送去污水厂只要400多块，是安怎清运的费用并无悬，要是要违法乌白倒咧。业者是无愿意加讲啥，就是违法倒水肥啊这件事，这是为什么要违法？想要找你们负责人。那不在了，不在了。记者想要搁一摆联络到业者，不过煞2摆拢去互挂电话，无法度知影因的讲法。若社区管委会表示，唔知影因违法乌白倒水肥的代志，干那讲水肥车清在停伫咧遮，伊认为讲可能是自负的。记者综合报道。8月14是国际慰安妇纪念日，国内59位慰安妇目前只剩2位还伫世间。今年妇女救援基金会无号召民众去日台交流协会抗议，颠倒留伫咧特别收起来慰安妇博物馆举办记者会，因希望讲课本顶头的慰安妇就要改做军事性奴隶，加国际的共款称呼。伫要21月10号开门的慰安妇博物馆阿嬷的厝，14号举行最后一场814国际慰安妇纪念日的活动。妇安会今年无像往年，招民众前往日本、台湾交流协会头前抗议，是编出各中高中的教科书，诉求要甲课本顶头的慰安妇这个词正名变成军事性奴隶，甲国际接起来。现在很多国中的孩子会认为说，慰安妇那是不是一个自愿性的？那是不是一个从事性交易之业？可是大家知道，所有慰安妇其实它就是一个战争下一些性奴隶。国内有59位慰安妇，即马只剩2个在世。妇安会表示，2个阿嬷状况依然袂歹，但无希望外界来调查。妇安会嘛，搁一届呼吁日本政府应该为迫害女性变成慰安妇来道歉。希望日本政府对于在他治理台湾时期的人民所做出的制度性的暴力迫害，做出认错以及道歉。除了正名甲道歉，妇安会今年嘛邀请 YouTuber 来翕影片，呼吁各界响应一人一批叫醒历史正义的行动。虽然实体纪念馆都要关门啊，妇安会表示会另外找所在，继续推动妇女培育甲性平教育等等的活动。记者林俊文、陈信良台北报道。国民会各族群委员的名单日前对外公开，其中加马兰族群的委员陈科瑞去互地方族人质疑讲，伊的血统毋是加马兰，部落的头人也讲，这等于是糟蹋加马兰的尊严，无排除要去抗争。花莲丰滨乡的新社部落路边挂抗议的标语，
部落的族人大部分对新选的族群委员拢真有意见，认为讲因是附近部落阿美族或者是萨吉拉雅族的人。但不会讲我们的话，怎么沟通？那你们没有办法接受哦？我当然不能接受啊！太粗糙了，也没有遴选的机制，召集一下头目，这个人是不是适合？最主要是他本身没有我们噶玛兰的身份。部落头目是去几啊天，无法度理解这个从细汉看到大汉隔壁部落的囡仔，才雄雄变做噶玛兰族。他的爷爷跟奶奶也是阿美族啊，根本就很难讲说他是有噶玛兰的那个。除了血统之外，他对噶玛兰事务了解吗？不了解嘛，他现在也是萨基拉亚的那个青年会会长。面对争议，陈科瑞把族谱提出来，强调家己母系家族是宜兰噶玛兰36社。1914年因为战争迁徙去花莲，后来因阿美族的查甫组甲噶玛兰族的查某组结婚，结果国民政府来台湾了后，甲原住民母系社会改做父系，才一定互看作是阿美族。阿美族的曾祖父入赘到我的阿祖这边嘛，后来时代的改变变迁的时候，就开始变成到父系嘛，然后就变成是平地三胞跟山地三胞的分别，对，然后就开始意味在整个阿美族底下，对。关民会强调讲，陈科瑞身份拢有经过调查，不过因为族谱牵涉到家族的运输，应该要尊重伊回归母系社会的权利。不过部落的族人也是无法度接受，而且无排除要发动抗争。针对这点，原民会表示会搁甲族人来沟通。记者综合报道。热心做公益，人生有出息。有一阵大做伙少年人替育幼院改造旧场地，希望这阵囡仔会当欢欢喜喜大汉。甲进前看落旧旧啊，搁暗索索的地下室，即马改造搁光，搁有设计过的感觉，会当伫遐学拍鼓，还搁会当伫遐佚佗。这是育幼院的囡仔上介意的活动空间。一阵无血缘关系少年人大做伙，经过半年筹备的时间完成的为你加加油公益计划，因想要替无依无靠的囡仔，互因有一个温暖的家的感觉。我们是住在班班的一群年轻人，然后因为我们自己住在一个这样的 share house， 然后我们想把这种家的感受能够带到这个育幼院里面，所以我们就几个年轻人就是一起企划这样的活动。桃园平镇私立乐活育幼院，目前收容17个失去家庭的囡仔，多功能厅的楼梯下骹、涂骹还有拄仔，拢是以轻做概念。院长吴妈希望育幼院的囡仔会记得家己的约定，离开过去，找到心中的彩虹。看到美丽的景象，就会提醒家己爱勇敢追求家己的梦想。我跟孩子讲，以前我们每一个人都没有办法去选择我在什么样的家庭长大，什么样的父母，但是至少你们可以选择自己怎么过生活，怎么改变自己。标顶是育幼院的囡仔画出因对一个家的愿望。这个计划嘛，希望互囡仔会当有为厝出发的力量，袂因为伊原本的环境来感觉自卑。希望因未来拢有帮助别人善良的心。会当互家己甲别人拢成做更较好的人。记者综合报道。有一个专门替人修理厝的公益团体，招60多位志工，去到屏东三地门的赛家村，替一个艰苦的家庭修理厝顶，佮架房间，也佮送因家具，希望因会当有一个遮风撇雨的寿。众人爬起厝尾顶，甲顶悬破空的所在补起来。另外一边的志工是甲厝内底便所搬出来外口，重新整理这间厝。更新了他们漏水已久的屋顶，还有呢，就是让他们拆除了他们困扰很久的浴室。那经过我们预计用1天的时间，能够帮他们这个全家更新，让每一个人都有睡的地方，都有良好的生活空间。住伫咧屏东县沙田门乡赛家村的蒋先生，一口罩计共8个人，就徛伫咧15平大的所在。蒋先生原本是一家之主，靠做山工饲规口罩，不过前一阵仔因为着口腔癌，无法度做事，无钱整理厝。毋那当年替弱势家庭修理厝的民间团体，派60多个志工斗3工。就连关钱的善心人士也倒出来倒整理。我每年都很感动，因为可以帮助一些弱势团体呢，恢复基本的居住尊严，是一个很快乐的事情。我在这边也要代表我们的受帮助的家户，他们要特别讲来感谢衡山行善团跟基金会的大爱哈。修善行善团拍算重新盖房间，让蒋先生的4大人牵手含囡仔，会当有家己的眠床含册桌啊，好好休困读册，伫这个会当夜风杂雨的家重新徛起。记者综合报道。
明仔载台北市、新北市恐惊会热到36度，各地头也有可能到西北雨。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您就知。北部地区对26度到35度。中部地区对26度到35度。南部地区对25度到33度。东部地区对26度到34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27度到34度。一个未来3天的气象。天气热，继续带观众朋友来去看动物食冰，也感谢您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观众朋友大家好，咿呀咿咿困，一暝大一寸。我是阿朱怡啦，咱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囡仔出世到大济礼俗，主题就是大济。乖哦，大济汉字写做大济。罗马字写做多乌多，子会济，多第7条，济第3条。出世就是婴仔离开妈妈的身躯来到人世间，迄阵上重要的工课就是产婆爱甲红婴仔转财。咔嚓啊！红婴仔出世3天叫做3条。即天爱请捡囝某，也就是产婆来处理，甲红婴仔洗身躯做胆，互囡仔大汉有胆有勇气。了后拜神明拜床母，甲红婴仔号名。妈妈甲红婴仔洗落来了后，爱做月内，等1个月到。叫做满月，满月时亲情会来做满月，迄阵就爱翕油饭献亲情甲厝边。古早婴仔满4月日有开操做4月日的礼俗，开操就是婴仔开始食肉。做4月日上趣味的就是甲婴仔收烂，互婴仔咬大汉。哎呀，阿嬷食一个啊，好食好大济就是红婴仔出世满1冬，也就是婴仔1岁的生日，即天会甲婴仔做大济。落土时8字命，意思是讲大个人的命运好歹，你出世的时就确定啊。不过，咱嘛阁有一句俗语讲，爱拼才会赢。咧鼓励人唔通伤相信落土时8字命，家己的命运家己拍拼。阁有一句俗语讲
查某囝教娘咧当财，娘咧就是妈妈。查某囝教有生产经验的妈妈，安怎当财？意思是咧讲外行领导内行，溜道济当财，做胆，做月内收烂，落土时八字命。查某囝教娘咧当财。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哦，乖吼，阿嬷笑来，阿嬷抱吼，嘿，来，抱起来呀，抱起来呀！